一生要走多远的路程，经过多少年，才能走到终点？梦想需要多久的时间？多少血和泪，才能慢慢实现？天地间任我展翅高飞，谁说那是天真的语言？风中挥舞狂乱的双手，写下灿烂的诗篇。不管有多么疲倦，潮来潮往，世界多变迁。